冷氏四姨太的家谱你从哪里弄来的？我让警卫去翠云庵那个袁姬的女儿袁聪家乡平定县弄来的。你看，冷秋英的父母膝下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儿子，儿子早夭，大女儿在南郊居住，二女儿嘛。二女儿就是四姨太。你看，这里的警示就是翠云庵那个尼姑袁聪了，也是四姨太的亲奶奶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是这个进士给静修师太下毒，就合情合理了。没错，如此看来，一直看着不争不抢的四姨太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啊，那个碧珠醒了没？小姐，还有少帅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可有好转？脉象平稳，应该没有大碍了，只是他一心求死，不肯醒来。以前五姨太身边应该不止碧珠一个丫鬟吧？嗯，确实有几个，不过五姨太死后都把那些丫头打发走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倒是认识一个叫杏子的，从前就跟在五姨太身边。太好了，说起来，之前你提到四姨娘的姐姐冷秋霜，她当日究竟去没去过游轮，我已经派人去调查了。请问可是冷秋霜冷夫人？你们是谁？为什么找我？冷夫人不要慌张，我们是督军府的士兵，奉四姨太之命请冷夫人去灵府叙旧。叙旧？好吧，我回去换身衣服就跟你们走。好。叙旧？叙个鬼的旧。冷夫人真是不走寻常路，既然收拾好了就跟我们一起走吧。哼，把人抓住，千万不要让他跑了。啊，这只猫到底怎么回事？成精了吗？长官，冷秋霜的房间似乎有些问题。这个冷秋霜竟然还是个神婆，把屋子仔仔细细搜一遍，不要漏过任何细节。你们一个个的都会遭到报应的。督军，你可算回来了。督军怎么了？一夜未归，我很担心。嗯，一点小状况，歪事的。啊，你等了我一夜。嗯，一个人在房中待着实在太寂寞了，总是让我想起。想到什么了？好好的怎么还哭上了？是不是谁又欺负你了？我只是想到我们的孩子，都怪我，没有一个硬气的娘家，孩子无缘无故没了，都不能讨个说法。你现在还在怀疑木婉，可是母亲也跟我解释过这件事，这件事确实是二姨太所为。督军别以为秋英不懂，少帅现在那么护着那个木婉，督军也是拿他没有办法。哎，说的是什么话？我只是觉得西瑶不会无端喜欢一个心肠歹毒的女人。督军，外面的人都说你老了，以后是少帅的天下了，可我不这么觉得。我觉得督军才是唯一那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少帅那么护着那个女人，难道就不是为了和督军你对着干吗？对着干？再说了，少帅就不会看走眼吗？那个木婉可是早就勾结楚南风，这次楚南风也是冲着他来的。好了，不说别人的事情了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趁着天还没有完全亮，我们脉象平稳，他自己不愿意醒来，我确实也没有什么办法。哼，我看他就是没脸醒过来，分不清好人坏人，故意陷害少夫人。小姐，人我找来了。啊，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睁开眼睛看看我，我是铁柱啊。少夫人好，我也是当初跟在五姨太身边的丫鬟杏儿，这铁柱就是碧珠的弟弟，好好的一个人怎么成了这样？姐姐到底怎么了？又为什么会在你们这里？你姐姐受了奸人挑拨，几次陷害我们少夫人，事情败露她就想一头撞死，还是少夫人救了她呢。啊，没想到姐姐会做这种事儿。我是救了她性命，
但他一心求死不肯醒来，还是要你们经常过来跟他说说话，或许他能有好转。西瑶去哪儿了？少帅得了消息，说楚南风出现了，带人去查看了。没想到那个可恶的家伙也活下来了，真是晦气。只愿少帅能平平安安，不要再出更多乱事就好。哎呀，这辣子鸡怎么都没有了？今天厨房的辣子鸡做得十分味美，我就多吃了几口。哟，姐姐喜欢吃辣呀，酸儿辣女，姐姐不会是有喜事了吧？